在三亚这种旅游城市开了一家海南本地菜，味道到底怎么样？而且还挺火的。今天三藏作为海南本地人，带了一个外地朋友去盘一盘它，做粉丝们的嘴替，看看到底值不值得打卡。绝对客观啊！为什么吃这家店？三藏还是有个私心。琥珀香草鸭跟我们的单里黄皮鸡它是有点类似的，所以我是来学习的。一上来这2份菜让我有点震惊啊，价格啊，这么大一块，这份58，这份沙姜文昌鸡68，我觉得是贵的。这个叫黄灯笼焗肥牛，有点像遮包。现在的产品都趋于这种小份，但是要看性价比啊，我看它的场所。它开在什么地方也很重要，它这里的租金多少、人工多少都有关系。你先尝一尝啊！四川的朋友吃点黄灯笼，就是没有让我觉得很出彩的地方。我说实话啊，我来，还行，但是性价比是不够58的。试一下沙姜文昌鸡。哦，海南的鸡有很多吃法，椰子鸡、黄皮鸡，还有这个沙姜炒鸡、捞叶炒鸡，不同的做法，风味不同，闻起来还不错。这还可以，值得推荐。来，本地人试一试，这个鸡适合外地朋友。本地人会觉得这个鸡嫩了一点，但是味道还可以。其实这种连锁品牌、连锁店，我觉得味道它不是最重要的。环境、服务、菜品，它的菜品其实达到75分以上就够了。来，这个四角豆，我们外地朋友应该是没吃过的。没看一下它是为什么叫四角豆，就是因为它长得就是4个角，嘎嘣脆。这四角豆确实在外面很少见，在海南会比较多。建议到海南的人可以尝试一下四角豆。这椰风斑斓油条，尝一尝。来，这就是油条里面裹了一些类似糍粑的东西，然后上面撒了一些斑斓酱，有斑斓的风味。这是我第2次吃到甜味的油条。这个叶子放下去很香，我觉得应该是罗勒，但是服务员说是和乐，所以闻起来不错，颜色也还不错，试试味道。我这个，请你们尝一下这个鸭子，感觉上有点惊到啊，夹到块好位置，有咖喱酱的味道。这个鸭子的口感对我们本地人来讲还是嫩了一些。点了几杯饮品，我觉得整桌就这个饮品是亮点。第一个很适合年轻人，然后有打卡属性，看起来也好看。喝起来呢，我觉得这种东西差异不是很大的，颜值就可以把控年轻人。基本上菜上完了，整体总结，我觉得从一个连锁店的角度来看，它是 OK 的，应该能够达到70多，接近80分了。但是从本地爱好美食的食客的角度来看，我是觉得不够的。不知道你外地朋友是什么意见？我觉得就是来旅游而言啊，就是他肯定把菜要做的包容性一样嘛，因为天南海北的口味不一样。但是作为我从成都过来，这种重油重辣的地方过来，我觉得吃起来很舒服。说实话啊，就是它并没有说就带给我很强的味觉记忆，不是特别突出，但是也值得尝试。能不能打卡？必须可以打卡。海南真是个宝岛。哎呀，今天这个又吃饱了，但是呢，我感觉还差点事儿。差点事，上广告啊！老盐黄皮，消食解腻，广告有点硬，但是将就看。我是海南唐三藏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海南，爱上黄皮。